来说说您拿出来，你先自己欣赏一下。挺沉的杯子，水杯是表示啥意思呢？这个杯子倒的水喝在心里特别幸福甜蜜。我猜猜啊，这个杯子要想有水的话，可能旁边得需要个壶啊，是吧？您可能是这壶吧？你说的是我们叔叔像水壶是吗？开心嘛？开心啊，就给配对了，就等于他来找另一半了的意思。多喝水保健康。杯子是干什么的？就是喝水用的。喝水啊，对，所以呢，谁是这个水？那一定是有学问的。这个三女嘉宾温柔如水。我捧你，你就是杯；我要不捧你，你就是一堆玻璃碴。是这意思不？到底为啥选择这个杯子作为爱情信物哈？咱们有请女嘉宾上场，给咱解释一下。有请我们三号女嘉宾上场。相思相伴，陪伴一生，幸福浪漫一辈子。我叫王若琳，大家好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他的这个声音是特别好听，好听。嗯，幸福相伴一辈子，所以这个杯子作为爱情的信物是一个谐音。对，一个杯子一辈子，一个杯子一辈子。好好，太好了。一个人生活很不容易啊，有时候生病的时候特别需要旁边有个人给你倒杯水，所以我特别希望有个人把我这个杯子贴满。